一拜天地。二拜高堂。夫妻对拜。有子名落，今聘谢氏为妻，封皇子妃，享200亿，上承于天。书向鸿间，号将鸿业之盟，载于渊谱，为求散业皇庭，国祚绵长。殿下，滚出去！赶紧滚！谁让你用这种眼神看本殿的？蒋洛，这是什么？夏雨，你竟敢私闯本殿书房！今日石飞仙的婚事是不是你搞的鬼？我在你心里就这般不堪吗？你若心中不愿，又为何要娶我？笑话！当初是你谢家硬赶着要嫁的，你当真以为我想娶你啊？既然如此，你我就和离。什么皇子妃，我才不稀罕！夏雨，从来没有人敢这样和本殿说话。你别以为我不敢动你，你们谢家不过是本殿的一条狗。